8月7日，部分软蛋股东出借股票给控方杀红海股价。作者 A 大。我常在频道留言区看到有人在那呛声说，为什么每一个人留言都一样，这种人一听就知道完全没有进来听内容，既然你不想听内容，那就哪边凉快滚哪边去。会留一样话的人，代表他们是有听完内容，而且对红海有信念。一些人连内容都不听，每天就在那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一个连功课都不做的人，你说自己能在股市中多厉害，那也是很有限。我还有看到有人说，昨天台股大涨670点，今天大涨794点，两天下来红海股价都没什么上涨。如果你觉得这样你会很痛苦，代表你还嫩了点。我在红海五年多了，除了2024年3月中开始起涨到7月中，剩下的时间里面的三大法人都是这副德性，也就是见到出资。你如果是要价值投资，那你就买了抱着不要动，接着复利再投入，薪资、奖金、股息再投入，时间只要一拉长，最终你一定是会赚钱的。如果你要短线投机赚差价，三大法人这样玩就是为了让你崩溃，然后赚走你的差价，他们这样做也没啥问题。不然你觉得进到股市中都要顺你的心，顺你的意吗？你要不要干脆叫三大法人把钱汇到你户头中就好了？很多散户一直搞不懂短线是零和游戏，是勾心斗角，是谁是最后一只老鼠，是你死我活的游戏。如果你是以短线投机为目标，那你就自己要想办法去打败对手，而不是每天在那谩骂怨天尤人。我举个例，你在和别人打篮球时，你就一直站在原地，然后满嘴三字经，谩骂抱怨等，你以为你的对手会鸟你啊？你想要打赢篮球比赛，你就动起来去防守去进攻，而不是一张嘴在那抱怨。如果你希望篮球场上的人都顺你的心，顺你的意，你切入上篮时他们全部让开，你跳投时他们全部在原地看着，他们就会和你说，你就自己玩就好了，有什么好打三对三斗牛的。很多散户进到股市中投机时，他们就一直不懂这道理，有的更搞笑，还会去帮助对方。最近红海借券卖出大增几万张，就会有软蛋的股东把手上股票借出去给空方灌杀。我也是不懂这些人怎么了。那些人会说，反正我也不会卖，我又是中长线价值投资，一年能赚 0.2% 的利息收入。当你这样想法，你就是嫩到爆炸。你把股票借给空方后，他们就会灌杀，股价就会下跌，之后只要时间一拉长，股价就会出现僵化性，也就是像之前那样在105元整理三年，那股价就会一直在100到105元。借出股票的股东还会在那说，红海烂透了，股价都不涨，其实就是自己做了愚蠢的事。我相信很多人最近都会收到要你出借红海股票的讯息，你不能傻到去帮助空方去灌杀自己的股价。如果你因为不懂而借出，快去向券商把股票拿回来，这些空方卖了几万张，趁现在要回来，他们就要到市场买几万张的股票回来，这样最近几天红海没上涨的就会补涨回来。一些把股票借出去的软蛋股东，这两天看到红海股价不涨还在那抱怨，其实单纯就是你做了损人不利己的蠢事。今天台股上涨794点，指数收在21295点，成交量4433亿，这两天大盘的融资有减少346亿，这些就是资金有弱点的人。之前我就和大家说过，股价及指数就是浮云，是用来短线决胜负的工具。当指数波段下跌了4000多点，然后又反弹了1464点，只要你在过程中因为资金有弱点出局，或者是因为自我心里面不健全而崩溃，胜负就分出来了。你可以找1000个、10000个理由卖出，说什么钱是你的生活费、儿女的学费、房屋贷款费、医疗费、退休金、养老金、棺材本等，不论你是什么理由卖出，当你按下卖出那一刻，整个胜负就分出来了。如果你放着不要动，下跌了4000多点后，最近两天又反弹了1464点，这样等于你才赔3121点，也许三个月后指数又涨回22000点、23000点，一年后除息1000点，也许你就完全化解风险了。结果却在最恐慌时候卖出，然后说自己卖出去就轻松了。但看到这两天反弹，有一些人会怀疑人生，比较愚蠢的人会去反手放空，结果就是多空双八。明明你放着啥事都没有，你就一直在那为难自己，觉得从24416点跌到19662点，如果自己在24416点卖，在19662点买，这样就能赚4000点，不动作会觉得自己少赚了。但如果你动作了，也许会像昨天那样，在19662点追空，当天就先送你1000点的涨幅，隔天再送你794点招待，两天你又赔了近2000点，也有可能昨天早上上涨800点时，你卖出，看到最低下跌168点，觉得自己避过了968点的跌幅，觉得自己好幸运。
但几个小时后指数又上涨到670点，今天再上涨794点，很多散户就是在这种上涨及下跌中自我心里面崩溃，有的人就会在说某某股票没有反弹，结果几天后那些没有反弹的也反弹了，他才在那后悔没有在反弹前去买，我也是不懂这些人怎么了，如果看好你就买，然后一直抱着，看坏你就卖了滚旁边去，哪有这么多内心戏，如果你要玩短线，上涨及下跌就是给你赚差价的机会，试想，如果台股开盘就是21000点，中间波动3点，最终收在21000点，每天都是这样，你觉得会有短线客、投机客及当冲客吗？当然不会有，每天指数这么稳定，大部分的人每天都很理性，怎么会有人贪婪，自然也不会有人恐惧，所以投客机就赚不到差价，也不会赔差价，所以对短线客来说，股价波动越大越好，最好早上涨1000点，盘中跌1000点，最后收平盘，这样有可能赚2000点，也有可能赔2000点，这样的输赢才是最大的。大家按赞并留言，我拒绝当软蛋股东，我不会把股票借给空方去灌杀自己的股价，只有傻瓜才会为了蝇头小利把股票借给空方，做这种事的人是损人不利己，鸿海股价被压制就是这些软蛋造成的。文章主题内容如下。一、软蛋股东出借股票给空方杀鸿海股价。二、散户面临断头700档个股维持率下跌。三、券商不限用途款项借贷标2913亿。今天外资群卖超台股 77.96 亿，投信买超台股 104.99 亿，自营商卖超台股 19.55 亿，三大法人合计买超台股 7.48 亿，外资群期货空单减少3593口，期货流仓空单31932口，三大法人期货流仓为空单7424口。今天台股成交 4441.32 亿，上涨 794.26 点，涨幅 3.87%， 收在 21295.28 点，电子上涨 47.75 点，涨幅 4.41%， 收在 1131.63 点，金融上涨 35.37 点，涨幅 1.82%， 收在 1978.69 点。鸿海主力筹码分析，今天买超第一名的是港商法兴，买了3850张，第二名的是富邦，买了3079张，第三名的是元大，买了2670张，第四名的是台湾摩根，买了2495张，第五名是美商高盛，买了2359张，今日卖超，第一名的瑞银，卖了17533张，第二名的是美林，卖了15569张，第三名的是港麦格力，卖了12145张，第四名是台湾汇利，卖了4369张，第五名的是摩根大通，卖了3825张。今天瑞银持续的大卖鸿海，今天瑞银卖完后，从3月份以来，瑞银已经没有买超任何股票了，之前我说过，瑞银是所有外资群在3月起涨前有买到股票的外资，它成本是最有优势的，如果把2月份瑞银买到的股票算进去，目前瑞银大概剩下10000张成本在105元左右的库存，最近外资群狂卖鸿海股票，这会出乎意料之外吗？其实真的不会，这个情况之前我就有和大家提过了，只是应该仅有小部分的人有听进去，我让大家回忆一下，大家还记得之前我说伟创及广达吧，三大法人一开始是不是大买了伟创及广达，把伟创股价最高拉抬到161元，最终在100到120元把买的股票全部卖出，平均卖在113元，广达也是一样的动作，在80元开始买，买到最高271元。最终在220到240元全部把股票卖给散户，大家应该有发觉一件事吧，当三大法人把股票卖给散户后，伟创的股价在100到120元维持了一年以上，广达股价在220元到240元也维持了几个月，后面市场发觉广达是 AI 概念股的指标股之后，就继续的进到广达中买股票，那时三大法人再进到广达玩，股价的起点就是220元。三大法人虽然知道伟创不是 AI 概念股的龙头，但也是有进到伟创中再玩一个波段，伟创的股价也是从100元左右涨到135元，之前我就一直和大家说伟创及广达的例子，外资群及主力会做的事一定是差不多的，这也是为什么我说外资群会卖鸿海的动作不令人意外。我们先来看一下当初的广达，在2023年三大法人就进场买股票，从广达股价80几元拉抬到271元。外资群合计买超 17.1 万张，投信买超 8.24 万张。2023年7月时，广达股价最高是来到271元，接着外资群在接下来的5个月卖出手上的广达，合计卖超了17万张，等于是把手上的股票都卖光了。外资群在卖的5个月中，广达股价一开始前2个月还是上涨，后面随着愈来愈多股票落在散户手上，外资群持续的大卖，广达的股价就连续下跌2个月，
卖到2023年11月时，外资群还卖超了7820张，结果广达股价上涨14元。这也是我和大家说的，外资群在广达220到240元把手上买的股票通通都卖出，股票就是从三大法人手上落到散户手上。当外资群卖的差不多后，结果广达股价220元就不太会跌了。接着外资群又花了两个月的时间买了 10.88 万张，广达股价涨到247元。2024年一月卖 1.63 万张，广达下跌15元，股价来到232元。2月外资群买超 5.31 万张，广达股价上涨到 293.5 元。4月卖超 2.31 万张，股价下跌到260元。5月买超 6.02 万张，股价上涨到274元。6月买超 7.05 万张，股价上涨到312元。最近两个月就是台股发生股灾。外资群合计卖超广达 7.67 万张，股价下跌62元，股价收在250元。看完广达的股价走势后，大家应该是能理解外资群及主力的玩法了吧。开始外资群及主力先大买，股价从80几元涨到271元。当三大法人把手上股票都卖光后，广达最低是来到190元左右，散户平均是买在220到240元。之前我就和大家说过，散户的个性就是涨了马上卖，套牢可以抱永远。散户买到广达的平均成本在220到240元时，自然就不会去过分的杀低，成本在220到240元，了不起最恐慌时就是跌到189元。接着三大法人如果想要继续进来玩广达，就是以散户的平均成本220到240元为另一个基础点。最新一波外资群把广达股价拉抬到345元，近17个月下来，外资群还买超广达 17.7 万张，外资群的成本应该是在255到277元，所以外资群再去杀广达，对他们来说也是一种伤害。看完广达后，我们来看鸿海。上面广达我们看的是月，鸿海我们看的是周。目前外资群还买超鸿海 16.92 万张，鸿海今天股价收在 170.5 元。按照广达的经验来说，外资群卖到最后面时，股价不但不会下跌，而且还会上涨，因为散户中了锚定效应。广达的锚点是271元，鸿海的锚点是 234.5 元。这一周之前，散户买进鸿海的平均成本约200元。这一周外资群合计卖超了123832张，散户的平均成本一定就是在周线的179元。近七周下来，外资群合计卖超了331887张，散户买到的平均成本一定就是落在185到190元之间，因为有一部分是买在200元，有一部分是买在179元，三分之二的买在200元，三分之一的买在179元，所以差不多平均成本会介于185到190元。这就会和之前鸿海在2021年3月到2024年2月一样的情况，那时散户平均买在106元，他们也不会再杀多低，平时没有什么消息时就是在100元到105元玩五毛游戏，遇到一些很夸张的大事件，如 COVID-19 事件爆发，郑州员工出走，中国查富士康部分子公司税及土地使用情况，这时才会跌到94元这种价格，大概就是距离散户平均成本的 10% 到 15% 之间，当大事件消散，股价又会回到散户的平均成本上整理，下一次外资群及主力再进到鸿海中玩下一个波段，可能基础点就是在180到200元左右，然后之后走势就会和广达那样。大家问这样的好处是什么呢？其实也很简单，大家还记得之前散户在什么价格被洗出来的吧？没有错，在100到105元有3万个股东被洗出去，120元有5万个股东被洗出去，132元有4万个股东被洗出去，平均就是在120元被洗掉，大概也是赚个 10% 到 15% 差价就被洗掉，这是不包括股息的，如果包括股息的话，大概就是 25% 到 30% 被洗掉。不过一般的散户眼中只有价格锚点，他们不会把股息当成自己的成本及收入，如果三大法人不做全部出货的动作，没有办法把低成本的人通通都洗掉，还是会有一些成本很低的人，他们会去追踪三大法人筹码，只要三大法人买的没有卖，他们也不一定会卖，当看到三大法人大卖而且要卖光时，这些人就会卖，之后三大法人再进来，里面真的大部分的人成本就是在180到200元，这时会有人说，还是会有人真的不卖，如果你在三大法人买进及卖出的操作中还是能不卖，那三大法人在做下一次波段操作时，你不会卖的几率也是很大，这种人就是类似郭董这种大股东，还有持有10年、20年、甚至30年的股东，这些人的筹码就不属于流动筹码，外资群及主力之所以要买了后全部卖出，这也是为了真正的实现获利，然后让里面的筹码做一个真正的大清理，这时会有人说，是同一批外资群及主力吗？其实不一定，
不论是不是同一批外资群集主力，这都无所谓，反正这一波段的外资群集主力把手上的红海都出在185到190元之间，那里面的散户成本就在这，这就和之前大部分散户在100到105元意思是一样的。大家了解这样道理后，就能知道那些说股价会跌回100元或80元的人有多蠢，波段进来买的人成本就摆在那了，你以为他们是傻瓜吗？如果他们不是用融资，资金没有弱点，那他们何必花185元到190元，然后去卖100元，这样他们是要损失4到5成的，我是不相信有谁会蠢成这样，大概就仅有少部分资金有弱点的人，在短时间内会杀出，后面当市场恢复理性时，股价就会回到里面大部分人的平均成本。这时会有人问，为什么里面的人平均成本在106元，股价就该在100到105元整理，平均成本在190元时，就要在180元到200元整理。其实道理真的很简单，大家想一件很简单的事，从2021年3月到2024年2月，大部分进到红海中买股票的人，就是买在106元，这些人就是能接受这样的价格，合计有10万个人左右，这些人就是仅能接受106元这个价格，也许就是高一点，低一点，锚点就是在106元。既然红海里面大部分都是能接受106元价格的人，那股价跌到106元以下时，这些人就会进来买，毕竟他们能接受106元，而且高达10万人，当股价高于106元时，他们自然也会卖，这也是五毛仔为什么会在红海中玩100元试底、105元试顶的游戏。最近红海中多了16万个股东，这些人买在200元，我预计这一周红海股东应该会再增加几万人，所以有可能新增了20万人，新进来买红海的人，他们就是买在180元到200元，最近股价跌到 170.5 元。那是因为短线有一些自我心理面不健全，融资断头的人不计代价砍，还有外资群拼命大卖手上持股，才会让红海股价偏离大部分人的平均成本。大家要了解一件事，当市场恢复理性，这20万人是会持续的薪资、奖金、股息在投入，他们的成本在180到200元，他们都敢在180元到200元买了，股价如果在170元、180元，他们自然就是有钱就买，没钱就爆。你会去买180元到200元的股票，你有可能去卖170元到160元吗？当然是不可能，有一些酸民看到股价一时跌到160元，就会觉得红海要跌回去100元，甚至跌回80元，会说这种话的人就是外行，里面新增的股东成本就摆在那了，这些新进来的人，就是能接受180到200元股价的红海，这也是为什么之前外资群在卖广达的最后面时，只要卖的不够多，广达股价就会上涨。因为大部分的散户成本就摆在那了，当外资群在红海中卖到一个段落，股价自然会回到散户的平均成本区附近。最近是因为大盘下跌，市场气氛相对悲观，只要大盘气氛回到正常，就算外资群及主力不买，红海的股价也会在散户的平均成本之间整理，大概就是在180到200元左右。那外资群会不会把手上的红海通通都卖光，我也不预设立场。大家记得一件事， GB200 下半年就出货了，明年 GB200 会大量出货，外资群卖光后，想要玩明年的波段，最晚也是要在年底或明年初就要再进来布局。有一些外资群及主力会天真的以为红海中的散户会因为股票直接及融资断头而人踩人，我只能说他们天真了。新闻说，散户断头，融资维持率下跌，700当介于 140% 至 130%， 台股这波近4000点修正，集中市场融资担保维持率愈来愈低。一金管会公布证交所提供数据，8月5日担保维持率降到 153.74%， 跌破 160%， 外资借券卖出占交易量比重走低到 3.34%， 前者显示散户融资断头增加，后者则反映外资借券做空力道趋缓。券商主管说，这两大数据也反映了5日杀盘力道，主要来自散户的融资断头而非外资砍股。5日时政企局长张振山说，到2日只维持率 163%， 只要不低于 150% 左右，以前一波股市来看，大概是 150% 左右，就会介入这个市场。政企局主秘上光奇6日说，要启动稳定措施的情境，并非考虑单一指标要件，而是要依国际情势、市场环境做综合考量判断。他说，国际政经情势多变，需看当下整体状况做评估，过去每次就是情境，也都是依照当时市况做综合考量。国际情势包括地缘政治、经济政策如日本利率政策等，这些经济事项是否影响股市，造成股市非理性下跌，金管会将去参考市场和政经情势的反应做综合判断。进一步观察目前上市柜公司 ECMoney 系统统计融资维持率低于 140%， 高于 130% 个股共有700余档，产业别横跨传产、
科技两大类，其中科技硬体大厂如红旗、人保、英业达、 AI 供应链的创意 M31、 双红、旗红等均涵括其中。传产方面，包括汽车钣金件的东阳、重电设备类的市电、雅力、中兴电、自动化设备股雅德克、KY、线缆股华兴、化工股中华化、生技股的美食与宝林富锦、纸类股正隆及华纸、钢铁股的中红与长荣钢等，维持率均有偏低一率。事实上，券商高层主管说，当整户融资维持率低于 130% 时，券商会电话通知客户补钱，俗称追缴，二天内若补回 166% 以上，则解除融资追缴状态，若补回 130% 到 166%，后续若低于 130%， 当日下午必须补钱，否则隔日直接强制卖出，也就是俗称的断头。若仍低于 130%， 隔日开盘则强制卖出股票，断头。 A 大回答，近12个交易日下来，台股融资减少 492.2 亿，融资余额从3400亿降到2912亿，最近一两年会用融资的散户已经减少很多了，但还是有少数的散户不懂股票，直接及个人信贷，就去使用利率最高、杠杆相对大的融资，一般融资利率是 6.5%， 你有40万可以借60万，这样就能买100万，等于就是借自己本金的 1.5 倍。如果你使用股票直借的话，你一次只能借六成，也就是一样有40万的股票，你只能借24万，这两者相较起来，当然就是融资的比较容易断头。如果散户使用融资，大概下跌个22到 30%，散户就会面临补钱及断头的问题。上星期五台股下跌1004点，星期一下跌1807点，两天就下跌2811点，这还不包括之前就已经先慢慢跌的1000多点，波段合计下跌了4000多点，所以融资维持率不足就是再正常不过的事。不过这两天台股大涨了两天，昨天反弹670点，今天再反弹794点，两天合计上涨了1464点，大盘今天收在21295点。成功的站回半年线的21086点。之前我就和大家说，外资群如果卖得太狠，不在季线及月线之间整理一阵子，而直接去灌破半年线，在短线跌得越深，反弹的力道就会越大，短短两天时间就反弹了1464点。外资群昨天买247亿，今天卖77亿，两天下跌合计仅买了169亿。外资群及主力前几天成功的让散户人踩人，让散户断头或自我了断，但目前市场并没有悲观的持续向下破底，外资群在使出大招灌杀后，手上波段能卖的筹码也剩一两千亿了。如果这两天外资群继续把手上一两千亿筹码卖掉，也许是会跌到年线，但接下来反弹的力道就会更大。外资群选在跌破半年线就先缩手，让指数反弹回半年线，现在外资群还能拿手上一两千亿的筹码把指数控制在半年线及季线之间，慢慢的去把散户的耐心磨掉。反正外资群及主力的想法也是很简单，波段买超的股票都卖得差不多后，股市最好就是要越悲观越好，散户最好就是持续的人踩人，外资群就每天在那放鬼故事，说要死了，要崩盘了，要战争了， AI 晶片延迟了，反正短线的世界中就是这样，一买一卖成交易，外资群短线卖了后就是希望低接，这和一些低级投机客没啥没样。新闻说华硕 Q2 获利超预期，股赚 15.9 元，品牌厂华硕第二季在 PC 出货优于预期，AI 伺服器出货亦持续增温，加上有通讯协定专利授权金益助下，推升其单季品牌合并营收有双位数年季双增，达 1362.60 亿元，创同期新高之际，其获利表现亦超乎法人预期，单季每股赚 15.9 元，来到近九个季度高峰，亦是历年同期新高。华硕第二季毛利率及盈利率较上一季明显跃升，分别达 18.3%、 7.8%， 同位仅次于2021年同期的历年次高。税后纯益则除了 PC 核心系统事业及板卡等开放平台事业挹注的稳定获利外，来自汇兑、利息、投资等收益，与约18余亿元的股利皆为业外净补，推升其该季有季增 117%， 年增 356%， 达 118.04 亿元的高水位，并未仅次于2007年的历来同期第二高。展望第三季，华硕释出乐观看法，预期以 PC 为主的系统事业出货动能将有 10% 到 15% 的季增长外，和过主机板、显示卡及伺服器等开放平台事业则因第二季拉升基期，季增幅收敛至 5% 到 10%。 华硕并预期下半年将迎来 AI 的成长周期，包括在 AI PC 及符合微软定义的 Copilot 加 PC 站稳领先地位，针对伺服器的营运目标亦已上修，预计今年即可达到营收增长5倍。两位共同执行长许先月及胡淑斌皆重申， AI PC 为整体 PC 产业带来的升级周期将横跨数年，华硕也将持续掌握这个契机，
以其在首波购牌了加 PC 已拿下 25% 市占的优势，持续在 AI PC 领域中扩大新战略和市战略，为其整体营运挹注成长动能。此外，华硕从手机产业跨入，默默布局数年的 IP 授权金部分。华硕财务长吴长荣表示，此次于第二季应有部分大项目的 IP 授权金进账，为营收获利进补，接下来数年亦可预期每年度至少都会有10亿元左右的营收贡献，并渴望随着更多移动装置对于通讯协定专利技术的授权需求增温而有所增长。 ADA 回答，最近股市是在走筹码面、技术面、消息面、法人心理面、散户心理面及自我心理面，所以大家很容易看到股市没啥理由的就大涨，不然就大跌。虽然市场都会找一个原因去解释，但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投资机构及法人卖掉手上波段买的股票，当股价下跌，很多散户资金就会出现弱点，自我心里面不健全的人也容易在最近崩溃。大家应该有发觉频道讨论区开始出来一些酸民了，这些酸民永远都是在的，股价只要下跌他们就出现了，不然就是红海股价涨输别人他们也会出现，要不是我的自我心里面够健全，大概遇到这种人多了后，我也不会想要去分享正确的投资策略。这些酸民容易千错万错都是别人的错，一开始觉得自己的投资，后面看到股价波段就在那内心戏一堆。我就一句话，如果你想要投机赚差价，那你要做的就是去打败对手，而不是希望别人照你的心意走。还有一些卤蛇会说我永远都看多红海，觉得这样好傻，我也是不懂这个人到底哪来的信心，不然你忽多忽空，买了又卖，卖了又买，你是能赚多少钱？如果你进到股市中赚到的钱单位不是千万，你就不要来丢人现脸了。别人找到一家有价值的公司，然后就是一直持有，长期都是吊打你的报酬率，而且我的投资策略也是能让大部分的人复制。有一些人说自己很厉害，结果手上一大堆奇怪的东西，动不动就要调整，你那种无法让别人复制的投资或投机策略，有等于没有。我看到一些酸民常常喜欢去看某一些说投机赚很多钱的人，我就一句话，你能复制他的投资及投机策略吗？以我的投资策略，我可以让几千人、几万人，甚至是几十万人轻易的就复制，而且也不需要什么买在最低、卖在最高，每天在那买来卖去。一个好的投资策略，就是大部分的人都能轻易复制的。以我投资红海五年多，如果我的策略是从当初的70元买，然后涨到90元就卖，接着在70元买，在90元卖，之后就是100元买、105卖、100元买、132元卖、100元再买、234.5 元卖、160元再买。你告诉我，有几个人能做到这件事的？也许会有少数的幸存者能达成，但那就是少数。这种感觉就像是，总是也是有人会中头彩，你会去向中头彩的人学如何买乐透吗？我想当然就是不会。回到产业面，之前我就和大家说过， AI 一定会带动 AI 手机、 AI PC 的换机潮。大家看一下鸿海七月份营收，电脑终端产品类别月对月显著成长，年对年强劲成长，所以很明显 AI 已经对鸿海电脑类别产生了贡献了。之前我们也是推测会对手机产生换机潮，这件事我们大概在两三个月就会知道。苹果一开始一定会先去拉货，毕竟苹果自己也是希望 AI 能带动手机的换机潮，所以在拉货时一定会相对的乐观一些，所以九月一定就是会有一波备货的成长。鸿海 AI 伺服器强劲成长， AI 手机及 AI PC 也会显著成长，这个趋势完全没有改变。现在单纯就是因为投资机构要短线赚差价，透过买来卖去的方式让散户产生出弱点，不论是自我心里面或是资金方面，只要指数及股价波动下去，投资人出局，那你就是把钱留在里面。很多人看到股市下跌时一直在骂空方，其实并不是空方赚走你的钱，事实是钱根本没有消失。就像星期一台股指数下跌1807点，新闻在那说市值消失了多少，其实那就仅是指数及股价变化罢了。当指数及股价大跌，你出局了，那你就是把钱留在里面。这两天分别上涨670点及794点，活下来的投资人就去分掉出局人的钱，这应该很好理解对吧？大家想一件很简单的事，在短线的股市中谁愿意赔钱？这种感觉就像是法人和你说，喂，把你投进到股市中的300万都给我，你一定会一副鄙视的眼神看着三大法人，然后和他们说，你以为你是谁啊？为什么我要把辛苦赚的钱给你？所以正常的方法行不通，那三大法人就让股市在一个月内跌4000多点，你自己自我心里面崩溃，不然就是资金有弱点，你可能是被断头，也有可能是止损，反而不论是哪一项，你就是把钱留在股市中了。这时有没有发觉有趣的是，原本你很凶很呛的不给三大法人钱，结果指数只要大跌4000多点，你马上就乖得和狗，飞得像羊似的把钱通通都交出来。很多散户很天真，
当看到户头中赔钱，他就会觉得卖出了就轻松了。还有一些人觉得还会下跌，觉得我这样一直在里面很傻。我只能说，你才傻，你全家都傻，你都出局了。我在里面只要时间再过3到6个月，指数及股价会涨回来大部分。对我来说，三大法人一毛都无法从我身上取走，不要说三大法人了，政府及券商也没有办法在我身上收到交易税及手续费。结果你已经出局了，你竟然还有脸来笑别人傻。其实如果你懂我说的这些道理，你就会知道在股市中股价仅是骗走你身上钱的一种攻擂，让股价及指数波动就会让一大堆人自我心里面崩溃，也会出现资金弱点。还有一些人就出来在那当酸民，那些人以为自己很厉害，其实单纯就是蠢到去当三大法人的打手。重点是三大法人赚到钱也不会分你，你还不如去跑个熊猫，一单还能赚个几十元，去外面酸别人你也是赚不到半毛钱。单纯就是让三大法人比较容易去赚钱。除了三大法人外，一些价值投资的人也一直留在里面，自然也是能分到出局人的钱。我本不想赚散户身上钱，无奈这些散户说不听，他们觉得自己是最灵活、最聪明、最厉害的，结果时间只要一拉长，他们发觉自己就是妥妥的韭菜。最近鸿海及台股这样下跌，完全是伤不到我分毫的。你觉得未实现损益对你来说很痛苦，但我已经花了5年的时间去化解风险。近5年下来，我都拿了6次鸿海股息，合计领了28.1元。我2019年买的部位，成本都在50几元了。现在连空方都不敢喊50几元，但这就我警报5年部分的成本。在2020年、2021年、2022年、2023年及2024年买的，就是按持有的时间会有不同的领股息次数，平均下来，长期持有人的成本还是很低，还是能稳中求胜。外资群及主力一直妄想把我从鸿海杀出去，真的就是在做梦。时间久了后，通常都是三大法人跪着回来买。新闻说，七月券商不限用途款项借贷飙2913亿。据金管会6日统计，七月底券商承作不限用途款项借贷余额达2913亿元，拨款量超乎市场原预期1000亿元水准，券商圈市井，这象征散户借钱买股的不限用途款项借贷量大。当台股再度崩跌时，恐成为新一波断头卖压潮，加重台股跌势。所谓不限用途款项借贷，是指投资人可拿股票、债券、存款等做担保品抵押给券商借钱，与一般信用交易类似，但资金用途不限买股，也有一个担保维持率。市场盛传，这波资金行情带动股市大涨，是散户积极与券商借不限用途。不限用途款项借贷利率仅 2% 左右，比融资利率 6% 低，其中有2档股票几乎借到满额，第一名是鸿海，第二名是台积电。这样会引发什么效果？一，当台股下跌，这些被借满额的全职股会因散户无法补钱酿一波断头潮，全职股更加重台股跌势，扮演助跌角色。二，多数散户借不限用途会抵押 A 股票借钱，再去买 B 股票，连环效果卖压潮更大。 A 大回答，上面说鸿海及台积电股票直接几乎被借满，我只能说，当初鸿海股价在100元时，不限用途款项借贷就已经满了。很多半吊子以为借满了就会断头，我也是很佩服他们这些无知人的言论。很多市场的人不懂一些金融商品，他们就会胡乱去解读。以郭董持有鸿海股票170几万张，有一半左右拿去股票直借，所以很大一部分郭董在几年前就借了。后面鸿海股价在净值比1倍时，很多人拿股票去借，还有更多的人在80元就去股票直借了。这几年鸿海配出了4元、4.2元、4元、5.2元、5.3元、5.4元，合计配出28.1元。早期直借的人成本不知道都低到哪儿去了，这就和郭董一样，很多年前就直借了，那时股价才70到90元，能借的金额就是股价市值的60%。当初如果平均在80元借，我是不懂怎样才会断头。接着鸿海股价在100到105元整理了3年，也就是2021年3月到2024年2月，这期间股票直借鸿海的人大部分都是在106元左右，大概就仅会有一小部分人在鸿海涨到股价净值比 1.5 倍以上才开始股票直借的。不过这些人一定就不会是有看我文章及影片的，毕竟我早就说过鸿海股价净值比 1.5 倍以上波动剧烈，你光压身家抱得住就谢天谢的了。更不要说使用杠杆去抱住股票，大家可以看附图，鸿海股价在100到105元整理了3年，之前股票直借的额度在这段期间就已经满了。现在会有一些外资群及主力觉得鸿海的断头压力很大，所以拼了命的向下打。鸿海股价在7月9日时来到 234.5元的最高点，接着跌到8月6日的最低点160元，合计下跌了 74.5元，跌幅 31.76%。 这样的跌幅放到别档个股中确实已经造成融资断头了。
但大家应该可以发觉最近鸿海融资根本没有大减，会这样的原因很好懂，鸿海的融资也不是散户在使用的，鸿海中的融资是在今年的第11周，也就是3月11日开始增加，到了3月22日时，融资就从 4.35 万张增加到 11.98 万张，这些主力融资成本在120元左右，这也是为什么这一波鸿海股价大跌，融资没有出现大减的原因，这些主力融资在股价涨到170元时，就少了约2万张，融资余额来到10万张，最新鸿海融资余额来到 8.97 万张，一般进到鸿海中的散户一定是不会去使用融资的，因为融资的利率高，风险大，会使用杠杆的人大部分都在鸿海股价100到105元之间整理时就使用了，鸿海中使用股票直接及个人信贷的杠杆成本比主力融资还低很多，现在一些法人外资群以为鸿海股价下跌了 31.76%， 觉得再加一点力道的话散户就会人踩人，结果他们的如意算盘应该就是打错了，不要说股价在160到170元了，就算外资群及主力打到他们觉得股票直接断头的跌 45% 未接，鸿海中股票直接会被断头的也是少数，很多散户没有经验过外资群及主力的出招，这些外资群及主力本来就是这副德性，我都看他们这样玩五年了，前几个月外资群及主力做多就一直在拉抬鸿海，还有持续的放利多，最近每天往死里打，手上的股票卖光后还去向一些软蛋的股东借股票出来卖，有一些新进来的股东他们买了股票后就傻傻的把手上的股票借给这些空方去灌杀股价，我也是不懂这些人是怎么想的，你觉得自己没有要卖所以可以出借赚利息，但记得一件事，这些外资群及主力他们借了股票就是要一直去灌杀鸿海股价，把散户磨到自我心里面崩溃，而且只要外资群及主力让鸿海股价维持在低档很久，那股价就会出现僵化性，也就是一些股东愚蠢到为了一年 0.2% 的利息去打压自己手上的股价，当外资群及主力成功后他们才在那抱怨为什么股票不涨，这就叫天作孽犹可为，自作孽不可活。新闻说台股今天反弹气势惊人，中场大涨794点，月居史上最大涨点，收21295点，全网台积电居功厥伟，中场收今天最高920元，涨40元，涨幅 4.55%，贡献加权指数近325点。外资今天续买超台积电7738张，连二日买超台积电达 3.83 万张，投信买超1264张，投信从6月28日迄今，连续27个交易日买超台积电累计近 2.63 万张。今天台积电盘中零股交易量和成交金额虽较5日和6日减少，仍居台股今天盘中零股交易量和金额首位。美股6日延续反弹走势，日经指数今天午盘大涨逾千点，台股今天电子全指股台积电、鸿海、联发科领军，多头强涨，中场收 21295.28 点，大涨 794.26 点，创历史最大涨点。台积电扮演大盘反弹要角，重返900元之上，中场收今天最高920元，涨40元，涨幅 4.55%， 市值大增近新台币 1.04 兆元。根据统计，到今天为止，台积电单一个股市值约 23.86 兆元，占台股总市值比重约 35.1%， 台积电涨跌一元对台股大盘影响约 8.12 点，台积电今天收涨40元，贡献大盘加权指数近325点。台积电最近两个交易日反弹幅度达 12.88%， 涨105元，市值大增 2.72 兆元，小额投资人持续加码抢进。根据台湾证券交易所统计，台积电今天盘中零股成交股数2603459股，虽然较5日盘中零股成交股数14899806股，6日的489945股明显下降，但仍居台股之冠，今天盘中台积电零股成交金额 23.67 亿元，较5日的 124.85 亿元和6日的 42.48 亿元减少，也居台股盘中零股首位。市场人士指出，人工智慧 AI 晶片和 CoWoS 先进封装供不应求，台积电 AI 晶片客户愿意用更高价格下定高阶制程晶圆出货量，预期到2025年 AI 晶片所需的高阶晶圆和 CoWoS 封装价格将调涨 10%， 高效能运算 HPC 晶片晶圆价格将调涨 6%， 这将有助台积电2025年的整体毛利率表现。 A 大回答，有人说台积电近两个交易日上涨了105元，鸿海两个交易日仅上涨 2.5 元，会这样的原因是外资群这两个交易日买了台积电38000多张，卖了鸿海80869张，外资群这两天明显就是在补前两天的错，在星期一及上星期五两天，鸿海分别下跌了16元及 18.5 元，外资群卖了鸿海71406张及42963张，合计卖超114369张，这两个交易日外资群还借券卖出27139张，昨天台股反弹670点，
外资群及主力为了救自己的空单，又再加空了10541张，合计三个交易日借券卖出了37680张。结果没想到今天台股持续反弹，一早外资群也是火力全开的压制鸿海。晚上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鸿海的借券卖出是否有在增加，如果在大幅度增加，这些卖出的股票未来是会成为潜在的买盘。如果大盘持续在反弹，也就是说明天台股不用再大涨670点或794点，只要随便上涨个一两百点，那放空的外资群及主力就会压力山大。大家要了解一件事，一般反弹就是台积电先行，这样就能稳住指数。台积电今天收在920元，距离季线的 926.6 元仅差 6.6 元，明天随便涨个一两百点，台积电就会站上季线。只要台积电站上季线，然后股价在季线及月线之间整理，只要整理个几天，放空鸿海外资群及主力就会跪下来认错，这应该很好理解对吧？这一阵子大盘，台积电及鸿海都是跟着技术线型在走，结果这两天因为外资群大卖了，而且还加空了几万张，那你要让鸿海股价的走势就不依技术分析走，那之后还能有什么规则可言？外资群的筹码大概只能挡得住一时的股价反弹，如果台股不要再大跌，指数哪怕只要小幅整理，鸿海股价都很有可能会补涨回来。以鸿海的股性来说，本来就是反弹的速度比别人慢，对外资群、主力、投机客、短线客、当冲客来说，这也不会是什么坏事。他们能先买0050、台积电及其他大型全指股赚到反弹后，再来鸿海赚一次反弹，这样才赚得比较多。如果一起反弹，台积电、0050、日月光赚完后，剩下的个股也都反弹的差不多了，那外资群、主力、投机客、短线客就没戏唱了。所以接下来放空的外资群及主力担心美股及台股不持续大跌，如果不大跌，他们一定是撑不久的，很快你就会看到鸿海反弹了。文章出自 A 大个人研究观察记录鸿海操作篇。进来，鸿海傻吧，鸿海傻吧，摇滚区的朋友们，拿出你的热情来，鸿海三百，鸿海三百。